大家好，我是阿杰。昨天还剩一筐啊，今天去把它看一下，还不知道还在不在。带了2桶那个本田的原装机油，把那个机油换一下，好久没换了。现在出发啊！哎呀！哎，不拆好啊！外面看一下啊！不知道还在不在？浪还好啊，没什么浪，没有什么浪啊，还好。好了，浮标找不到了，找不到浮标嘞，可能被过路船打掉了。用锚拉一下，看能不能拉起来。用锚试一下啊。到底了，拉一下啊，看能不能拉起来。哦，好像来了。还有一条活塞啊！嘴巴等于它不会死的，这一条居然还是活的啊！挂住嘴巴啊！啊！两条，不错。啊，还有，又来一条，3条。还有一条鲤鱼，这一筐忘发了。哎，居然没有被螃蟹咬坏掉，这是奇怪的哦。还有，哇，还是活的。
滚了都。是活的，这两条都活，这条黄鳃也是活的，2条3条死的，只被螃蟹咬掉尾巴一点点的。这个运气太好了。以前的话，像我们现在这个季节盘钩在一起的话，一般过个4、5个小时，这个鱼死了以后啊，起起来这个全部都被螃蟹咬的，都咬坏掉了。这个鱼居然没有被螃蟹咬坏。运气太好了，带回去了啊！一筐起完了，发了个小财，好几百块钱啊！这里，哈哈，收获不错啊！到码头了，哎，5条鱼哦，好几百块捡来了。啊，这条黄鳃爽，哈哈哈哈！已经快了啊！筐的收入啊，不错不错。下面换机油了，把机油换一下，换一次要这个至少要600块钱换一次机油。哎呀，成本太大了，满船容易养船难啊。机器150马力的要6升油啊！那差不多了。要尺量一下啊，看在哪个位置。差不多了啊，在两个线的中间，正好。好了啊。发动开一下啊！一筐啊，回家了啊！到家了，到家了啊！哎呀，5条鱼。叫我老婆处理一下啊。我的那个500斤没动嘛，才来。哦，给他了，通能发出高级吗？发不了。对呀。哦，全都是黄鳃。这个速冻的啊，鸭子怎么样？跟活的一样的啊，最新鲜的一手货。今天9级方案没有船，所以这些货没有发出，只能等到明天发了。没煮风鱼啊？明天没有风的。你上学去啦？没有啊。啊。看一下，今天的小菜啊，吃午饭了。椒盐皮皮虾、虎头黄鳃、红烧猪脚，还有这个米鱼羹。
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那是节约啊，啊，哪里准备出家的，紧紧的。